学的呢是妖精的尾巴 OP Masayume Chasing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来学习吧。好，下面是第一部分，从第一部分开始，我们先跟着节奏喊拍子来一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一部分呢，前面2个8拍是由4个定点 pose 组成的，每个 pose 占半拍。第一个 pose 呢是2个手掌画一个爱心，然后第2个 pose 是右手指出去，然后左手撸回来，然后第3个 pose 是拉开指向右边，然后最后一个呢是右手收回来。好，下面我们从下面的动作开始了。首先呢，身体面向左边，然后右手扶在胯上，左手搭在右肩上。第一个动作是蹲下去，然后搓起来。起来的时候呢，蹲下起来的时候，你的右手从你的胯部推到右腿的膝盖处。1、2、3，第3下打出去就有点像出拳的动作。然后第4下抬腿换手，然后第5下右手打过去，第6下收回来，第7下打出去的同时出你的右腿，然后你的右手是从左肩滑过来，然后第8下在你的胸前拍手。我们这边捋一遍动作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拍手。OK， 下面的拍完手之后呢，左手收回来放在右肩，然后你的右脚同时抬起，然后下面几个8拍呢，不是下面几个8拍，是下面几个拍子呢，你的重心一定要稳，然后右腿一定要牢牢的夹紧，不能掉下来啊。收回来，左手打下去，然后下面呢，左手在胸前划一圈，划圈的同时你要记得头跟着手一起转圈，从左边转一圈，再转到左边，转一圈，然后啪，你的脚这时候也可以落下，然后膝盖呢要蹲下去，然后下面的动作很简单啦，转胸。胸部呢从右边转一圈，然后同时带动你的身体转到后面去。5、6、7、8。